有些人说话很亲切，可是你真的认识他吗？今天我们学一个中文词，陌生。陌生，陌生的意思是不熟悉、不了解，还不知道对方是不是安全。陌生人就是我们还不了解的人，他可能看起来很友好，但我们不能马上相信。小红帽在森林里遇见大灰狼，他问他去哪里，还用很温柔的声音和他说话。可是对小红帽来说，这只狼是陌生的，他并不知道他真正想做什么。所以面对陌生的人，我们可以有礼貌，但也要保持距离，先保护自己。